前几天还挺冷，现在天又暖和了。对。前几天我说还挺冷啊。八十了。哦，八。行了，玩吧。康熙的，这是标准的康熙散文天窗，太这样好，这就是传世经典的传世，就一辈辈的。你看上边这就是真正的牛毛纹啊，就是那种磨损的牛毛纹。底下你拿手摸，这一圈是平的啊，泛蓝、撒蓝的斗笠纹。啊。啊，这是一套，就类似那种十斤盘、十斤碗那种感觉啊。这就是沙开门啊，咱们民间的那种啊，斗笠盏、撒蓝。你看这个池台有多严重，蓝釉都池台啊。嗯。嗯。大爷，你这个卖多少钱啊？原来啥？啊。那头呢？那才交50块钱给我们卖。我这这不忒便宜呀！哦，啊，他说行，买他我说不行，嗯，那给50块钱那时候很多年了吧？啊，给50块钱的时候是很多年了吧？什么？你说之前给50块钱啊？很多年的事儿了吧？也头过才过年啥的啊？哦，那哦，嘛这是。那他给的太少了，出门啊，嗯，就是，这都打算卖了，啊啊，都打算卖了，卖了，啊，卖了，六张干么事了，啊，就别留了，怎么安去了？5000。非常的清香，雅不雅？今天也附庸风雅一会儿哈。那么咱们书归正传啊，为什么说啊，爱喝茶的人家或者会喝茶的人家出大官，这可不是天方夜谭啊，这个是有据可查的。那么在南宋的时期啊，有一位老者啊，这个老者叫什么呢？叫沈安，就写了一本书，里边就详细的记载。那么这本啊古籍善本呢，就在我手里啊，然后呢也是应邀咱们啊西瓜视频啊出一期啊古籍守护人的一期节目啊，我也今天就作为古籍守护者跟大家讲一下啊。那这是一个后期的一个啊木板啊刻印的一本啊古籍啊，就完全是按照古板来的，也是非常难得啊。说了这么多，大家好像云里雾里的，好了，不跟大家开玩笑了，就说南宋啊这个沈安老人呀，爱茶具如命啊。那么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不知道其中的奥秘之所在。就说呢，在我们宋代的时候呢，啊，喝茶要12件啊茶具，每一件茶具啊，这个啊沈安老人啊都赋予了它拟人化，赋予了它官职。那么咱就看一下具体这12件东西是什么呢？可能放到现在啊，大家非常的陌生。第一件是韦红炉，啊，韦红炉，你看嘛，红炉其实谐音啊，烘炉啊，烘焙用的。把它放到这一个哈苇子边的啊一个器具里面进行烘烤，这样的话茶叶啊就会啊干爽，所以叫苇红炉，姓苇，官职是红炉啊。这个红炉是个什么官呢？啊，是管什么呢？
管外交的一个馆，它正好属于外围嘛，喝茶的外围啊。那么第二件是什么呢？木带制啊，你看嘛，给人感觉好像是不是舀水的，其实不是啊，这是相当于我们算旧的，你知道吗？其实它都是木制的，把这个茶烘干了以后放到里面敲打一下啊，把它弄碎啊，木带制。那带制是个什么啊官职呢？啊，相当于我们的智囊团或者顾问啊，皇帝身边的人啊。啊，咱看第三个，金法曹啊，古代的法是这么写的，金啊肯定是金属的啊，这是一件金属的，然后把刚才啊烘干碾碎的茶叶末啊再放到这里面进行碾碎啊。法曹啊日本有好多还延续我们的旧制啊，其实它就属于啊司法部门的啊，就像我们啊法制部门的人啊，金法曹啊，实力碾压这些啊不道德的分子啊。然后咱再看下一个，时转运啊，这个一看就明白了，刚才这个法曹碾压完了还不行，再放到一个小石磨里继续把它粉末，把这个茶叶再粉碎啊。转运是什么啊？相当于我们的交通部门的这种啊官职啊。啊，再下一个，胡员外啊，员外嘛，我们一听是不是啊，肯定是脑满肠肥大肚圆圆啊，土豪肚子里没啥墨水啊，看这就是员外，其实就是一个葫芦瓢啊，咬东西用的员外啊，大家应该知道啊。那么下一个罗书密啊，一听罗是不是啊，那就是罗呀，我们筛东西的东西，就是说哎，把这个茶叶末呢再咬到这里边进行筛选，继续把这个茶叶啊细化。那个枢密是什么？古代有枢密院啊，枢密院里的这种高职人员啊，他的权力不次于宰相啊，所以也是非常厉害的。下一个宗同事啊，这个更好理解，一看这不扫床的刷子吗？那时候是你看前面那一套弄完了以后，是不是需要扫一扫啊？啊，宗子做的，咸阴宗从事。那从事是个什么官啊？大家知道和珅身边那个刘全吧？啊，大体是这么一类人物啊。再一个，漆雕秘阁，一听啊，这秘阁，那这就是皇家藏书的地方啊。你比如说编纂《四库全书》什么，这都是大人物啊。其实它是什么呢？它就是一个展托啊，别烫着手啊。啊，漆雕秘阁，它是漆制的啊。那我这里有一件。漆雕的东西啊，这样更形象，看见了吗？雕漆，只是我这是个瓶，它这是个盏啊，就是这么个意思。嗯，接着下一个啊，陶宝文啊，你听宝文啊，那也是这个属于皇家的啊，宝文阁呀，什么什么什么，都属于这个文人的啊一种职称。其实它就是陶器啊，汤提点啊，刚才我喝茶了，我提的那个就是啊汤提点，其实它是一把壶。啊，古代叫柱子呀啊，但是呢，它不是直接把茶叶放到里边，它只是把滚烫的水放到里面，直接冲茶的啊，叫汤提点，提点呀啊，大家理会一下，大宋提刑官知道吧啊，这个也属于就是啊法制部门啊，法务人员啊，汤提点啊，给你很高的温度啊，压你啊。那么再下一个竹缚师啊，竹缚师啊，竹啊，竹子做成的啊，其实它是一个就是这个形状的啊一个东西，干什么的呢啊？它是咱们泡上抹茶以后啊，它放了啊，宋代兴抹茶嘛，就是喝的茶叶沫啊，就是刚才我泡的这个高碎啊，茶赋诗，一听这赋诗是不是啊，赴汤蹈火、啊、就这么个意思啊。丝织方啊，一看什么是个丝巾，那它相当于什么呢啊，相当于我们现在的茶巾啊。那它的职位是什么呢？织方就是古代啊是绘制地图啊，看我们国家版图的啊，不能我国领土啊不容任何啊外邦的侵犯啊，丝织方。那么这就介绍完了我们啊十二件啊，十二个大官，十二个人物啊，这就是我们啊南宋时期沈阳老人写的茶具图赞。这样一说啊，大家就明白了。通过我的讲解啊，可见我们古人那时候对于茶道啊，对于茶是非常非常的讲究，非常非常的雅致。在探究古人啊古籍的同时，其实我们更能理解啊我们古人的文化。那么自十八大以来啊，我们习大大就提出了啊，文化自信，文化强则国强啊。我们中华民族是一个唯一一个五千年文化没有断档的国家啊。我们中国为什么从未被战胜？这就是我们文化强大的原因。我收藏小哥喜欢收藏，喜欢收藏背后的故事，请关注给我点赞，谢谢大家。